像我们这个东南沿海这个地方，大概下巴都比较短。你是下巴短的人吗？有一点吧。哎，那你来脱一下口罩，让我们看一下。脱口罩，脱口罩。有一点点了哈。侧面看，侧面看。有一点点，真的耶，一点点。相对的来讲，我们的呼吸道它的这个空间，可能先天上就比较窄。好，所以你不见得需要很肥胖。它就一样有可能造成在睡觉的过程当中呼吸道的塌陷，甚至于是完全阻塞。好的，所以瘦子也会打鼾。医生听说你要模仿打鼾的声音，是不是？OK。哇，你好强哦，我做不到哎。真的吗？我做不到，我不会。Okay. 好，没有，这几天才很困扰。是啊。因为被太太那个 complain。保养的方法，其实一个就是减重，再来就是侧睡。侧睡是一个不错的方法。所以看到老公在正躺不断的打呼，就踢他一下，让他翻身。让他翻身，然后就可以得到这个立刻见效的效果。再来就是睡前不要太剧烈的运动，但是反而白天需要做一些适度的运动。过了这个60岁以后，男女的比例就接近1比1。有些人认为是跟这个荷尔蒙的保护有关系。所以耳鼻喉科医师也会打鼾？当然会啊。那你老婆也会很嫌弃你？不会啦，互相体谅啦。其实很简单。他说：“你打呼。”我就说：“那你也会。”真的，他现在也会吗？会啊。他年轻不会，现在也会。也会啊，当然会的啦。谁的呼吸道最好？谁？龙马人吗？不是。希腊人？谁？黑猩猩。为什么？因为他脸很凸，对不对？他下巴也很凸啊。然后他的头颅是这样子啊，就是有一点。所以它不是一个直角。所以这样子的呼吸道其实对打呼是最有利的。等一下，那我又想到，那厚道的人不就不会打呼吗？马英九相对的啦，跟李登辉先生搞不好应该相对的，因为他的空间大嘛。对。但我们没跟他睡过，所以也不知道。Hello， 大家好，我是诗伟，欢迎收看诗伟爱健康的节目。邀请大家呢，动动你的手指头，记得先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以及开启小铃铛。健康我家1频道有很多优质的医疗节目啊，非常欢迎大家呢可以订阅。今天的节目当中呢，邀请到的是新店更新医院耳鼻喉科的名医，我们要来欢迎陈正文医师。医师你好。诗伟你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医师你会打鼾吗？我会啊。你会？真假的？对。好，来第一个迷思了。胖子才会打鼾，瘦子不会打鼾。医生，你瘦瘦的怎么会打鼾呢？不对。不对，为什么？因为其实打呼就是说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因为肌肉松弛嘛，所以整个呼吸道的构造它就会有一点塌陷掉。那塌陷的程度就跟打鼾的大小声有关系。是通常一部分塌陷的时候，就会出现震动跟鼾声。但是如果万一完全都堵塞的时候，这个时候反而是没有声音。那会更严重吗？对，更严重，因为就叫做呼吸中止。睡眠呼吸中止症。对，所以一旦中止了以后，其实我们血氧就会下降。那在睡觉的过程当中，好像你在跑100米一样，因为缺氧嘛，对不对？所以一旦缺氧，那你隔天起来，你的精神就不好。所以变成一个恶性循环，很多人就会出现三高啦。慢性疾病啦。下面，等一下，打鼾为什么会出现三高？会啊，因为他就活动力就下降嘛，因为他白天可能工作以后，他就觉得很疲劳，没有办法进行一些运动，然后他就慢慢体重也控制不住，所以常常有一个误解，就是说好像体重的确他越胖的人就越容易打呼吗？其实。在医学上不见得啦哈，这个为什么可以证明？就是说，其实我们东方人跟西方人比较起来，应该西方人肥胖的比例高得多。但是根据我们的统计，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等等这些问题，在东方人跟西方人发生的比例其实差不多。真假的？差不多。所以由此就可以知道说，没有错，肥胖的确是一个危险因子。但是不见得胖就等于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那其中一个关键很重要的原因，其实就是说东方人我们的骨架子比较小。是。
好，而且下巴比较短。尤其像我们这个东南沿海这个地方，大概下巴都比较短，所以下巴短的时候，你是下巴短的人吗？有一点吧。那你来脱一下口罩，让我们看一下，脱口罩，脱口罩，一点了哈。侧面看，侧面看，有一点点，真的耶，一点点。我们甄别一下医师好吗？甄别一下，医师你真的是属于有一点短。对，而且是往内缩的。对，为什么 ？OK， 所以东方人因为我们的遗传的关系，所以有这样子的骨架的机会还是蛮高的。我们知道骨架通常一定是父母遗传给我们的。好，所以因为这样子的原因，其实相对的来讲，我们的呼吸道它的这个空间，可能先天上就比较窄。好，所以你不见得需要很肥胖，它就一样有可能造成在睡觉的过程当中，呼吸道的塌陷，甚至于是完全阻塞。好的，所以瘦子也会打鼾。医生听说你要模仿打鼾的声音，是不是？这样会不会正常的打鼾跟不正常的打鼾，要注意一下哦。OK，哇，你好强哦，我做不到哎。真的吗？我做不到，我不会。Okay， 好，没有，这几天才很困扰。是啊。因为被太太那个 complain。对，所以我要问这件事情了。为什么打鼾的人呢？我们只要这样子轻轻推他一下，他就不会打鼾了，然后隔一会又会打鼾。因为在我们进入深层睡眠的时候，我们的肌肉会特别的松弛。是，所以当我们睡眠，我们知道睡眠其实有分不同的时期，从浅层的睡眠进入到比较深层的睡眠，但一旦我们进入比较深层的睡眠，我们的肌肉会松弛的更加严重，所以在这个阶段是最容易产生打呼的问题。但是呢，你把它推一下，可能它又从深层的睡眠回到比较浅层的睡眠，这个时候它的肌肉的张力，就会一部分恢复，一部分恢复，恢复了以后，就让我们的呼吸道，又重新打开了，打开了以后，声音就会暂停一段时间。所以这时候是踹老公、打老公最好的一个方式。所以老婆真的会被你吵到？因为我通常都很早就睡，所以他比较晚进来就会造成一些困扰。那医生，我问你，打鼾的人会被自己的鼾声所吵醒吗？有些会，有些病人他会描述他好像半梦半醒之间听到自己的声音，有的时候还会被自己的好像口水的声音的那个呛醒的感觉。所以这些其实就是代表说，他还在稍微浅层的睡眠就已经出现打呼的问题。是，所以那个时候他的耳朵还听得到一些声音的情况之下，他就可以感觉到自己打呼的声音。好，但是有一些肥胖的人呢会打呼哦。医生听说跟我们的悬雍垂也是有关系的，是不是比较胖的人连他的嘴巴内部的构造的肌肉也是会比较肥厚呢 ？OK， 其实肥胖的人跟扁桃腺的大小或者是悬雍垂的大小，其实并没有直接的比例关系。是哦。通常肥胖因为大家知道到成年了以后，你的身高不会再长高，所以通常都是所谓横向发展，所以但是横向发展它不会只有往外发展，它一样也会往内发展，所以其实就是在我们的这个咽喉的这个地方，它的整个构造就会随着你如果体重增加的话，它的这个空间会越来越缩减。那包括舌头，很多在肥胖的病人，他也会有一些脂肪的堆积。胖舌头，有的舌头他也会舌头堆积。那么这些堆积的情况，就是因为重力嘛。我们大概大部分的这个观众朋友们应该都是躺着睡嘛，顶多就是侧睡。对，所以舌头通常因为重力的关系，它就会往后掉。那一旦掉下去，它就会掉到我们的呼吸道里面去，把它阻塞住，就把这一个空间堵塞住了。对。了解。好，所以我们也不要说胖的人有影响，但不是绝对性的影响。对，不是。对，好。那医生造成打鼾还有哪些的原因呢？像有一些人呢，他有天生的过敏性鼻炎，会不会也是容易会造成打鼾？通常鼻子其实是我们整个上呼吸道，就是从我们的鼻孔，一直到这个咽喉这个部位，这一段鼻子的阻力其实是最高的。是。所以通常就是说季节因素，如果到了秋天，
季节转变，这个时候如果你过敏变得更严重的话，躺下来的时候，因为重力的关系，又会让我们的血液循环集中到上半身。这个时候鼻腔的黏膜肿胀的情况之下，的确鼻子的阻力会进一步的提升。对，那鼻子的阻力一旦提升，当然进气本来就少，是，那它更容易就因为一小部分不是那么严重的塌陷，就产生打呼，或者是呼吸中止的问题。所以也有人认为大概15%左右的因素会是来自于鼻子的阻力。了解哈，所以医生呢，这个有过敏性鼻炎的人，可能在秋冬的时候打鼾会更加的明显一点点。那另外我要来聊到一个了，我觉得跟任何疾病都跟它有关系，就是老化。老化会让我们的这一块悬雍垂的地方，这个肌肉比较松弛。没错，的确会吗？的确，因为随着年纪的增加，本来就是有可能这个上呼吸道的这个肌肉会变得更加的松弛。那么更加松弛，再加上睡眠的时候，更容易造成所谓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但是老人家的这种打呼或者睡眠呼吸中止，只要他没有造成很严重缺氧的问题，其实还有一些研究认为轻微的打呼、适度的睡眠呼吸中止，对老人家来讲反而是一种保护的效果反而不是一个不好的一个情况。对，但是前提是说它是一个轻微的。保护的意思是什么？活得更久为什么？但是这个就是一个统计了，统计数字上看起来。OK 好。另外呢，要来请教一下医生了，请问呢，喝酒是不是也更容易会打鼾？还有吃哪一些药物会有影响？ OK， 其实喝酒会，喝酒的原因就是说它会让你的肌肉更进一步松弛，跟吃肌肉松弛剂一样，对，更进一步的松弛，而且它本身有一些脱水的效果，就会让我们的这个呼吸道的黏膜，变得更干。大家知道干燥本身就是一个让我们的张力会变得相对来讲会更小，所以它会更容易的塌陷。了解，因为那个喝酒到半夜都会头痛、口干舌燥，醒过来就是代表它也会带走水分的意思。没错。那药物会有所影响吗 ？OK， 就有一些安眠药或者肌肉松弛剂，当然不建议了。就是说你过度的服用的话，其实它虽然好像改善了你入睡这个过程，但是其实在睡眠的过程当中，通常有的还会伴随着更严重的打呼或者睡眠呼吸中止。好，所以呢，提醒大家来留意。那请医生来告诉我们了，打鼾的人到底有什么方法可以彻底的来帮他做一下解决？一定要动手术，一定要做雷射吗？有没有不吃药的方法呢 ？OK， 其实打呼我们要看严重程度。如果说已经有进展到睡眠呼吸中止，或者是已经有伴随着一些缺氧的问题，甚至于有的已经开始出现一些心血管、脑血管的后遗症。如果是这一类的，我们通常还是会推荐用这个所谓正压呼吸器的治疗。那么退而求其次，如果是比较年轻，单纯只是打呼，当然使用这个所谓的矫正牙套我们所谓的止鼾的牙套，是那个吗？是牙套戴进去，矫正器，然后要把它锁起来的那种，对，然后往前推，把你的下巴往前推，对，这是一种选择。当然它的伤害性也许小一点。再来就是刚刚诗伟提到的，靠一些手术来矫正。那这些手术其实主要的目的很简单，就是让我们的包括舌头、扁桃腺、软腭、悬雍垂等等这些跟我们咽喉构造有关，容易造成阻塞的这些部位，我们来做一些手术的调整，让它的空间能够扩大。那这些当然相对的也可以改善这个打呼或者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但医生你自己门诊都最怎么样建议病人呢 ？OK， 如果说是病人有扁桃腺特别大，悬雍垂特别厚，软腭特别肥大，那加上年轻，就是说他主要的目的是希望改善打呼，而不是所谓的缺氧的问题。那这一类的病人其实借由手术是可以得到很不错的效果但是如果说他的牙齿是齿列上还算是整齐完整，那么他觉得手术对他来讲风险比较高，那我们也会推荐他使用那个止鼾的牙套来试看看。
好，那当然还有很多其实是用保养的方法。好，其实一个就是减重。好，再来就是侧睡。减重真的有效果？会有效果，对。然后侧睡。其实减重其实很简单，就是我们刚刚在图形里面看到整个咽喉的构造，只要它能够扩大，减重的效果达到一定的程度，它还是有机会可以改善这个打呼的问题。再来侧睡是一个不错的方法。所以看到老公在正躺，不断的打呼，就踢他一下，让他翻身，对，让他翻身，然后就可以得到这个立刻见效的效果。那现在其实市面上也有使用一些像那个叫侧睡枕，就是说它可以强迫我们的病人习惯这个侧睡的动作。好，那再来就是睡前不要太剧烈的运动，但是反而白天需要做一些适度的运动。多说一点，为什么？因为跟我们的体重控制有关系。好，睡前运动的太剧烈的话，有的时候反而会造成这个肌肉的松弛更加的严重。是。所以通常会对打呼也是会造成不好的影响。所以打鼾的人白天运动，晚上不要运动，这样子对睡眠品质也比较好。是的。OK， 好，这呢提供给大家来做一个参考跟建议的。我反而是正躺，我睡不着，我要侧睡才能够睡得着的人呢。每个人习惯不一样。OK， 但听说呢，不是只有男生会打呼哦，我一定要替男生平反一下。听说女生呢，到了60岁之后呢，打鼾的几率也是蛮高的。OK。我们的统计数字大概在60岁以下，男女大概有4到5比1，就是男生4到5个，女生1个，但是过了这个所谓的这个60岁以后，男女的比例就接近1比1，是意思就是说女生在过了60岁，有些人认为是跟这个荷尔蒙的保护有关系，更年期有关系，对，就是一种荷尔蒙保护的作用，我们的上呼吸道的黏膜产生的效果慢慢打折，所以它更容易因为肌肉松弛而造成打呼的问题。所以女生我们也是会的，彼此互相体谅。所以该不会到老年的时候分房睡是一个最好的方式吧？反正子女都大了，在外面家里房间也是多的，是，对，参考一下啦。那另外呢，也要来请教一下医生呢，有没有一些自然的方法可以来改善打鼾？听说吃含钙食物会有帮助啊。吃含钙食物跟打呼之间的关系，我们比较没有那么科学上的一个证据了不过基本上就是说，有些人认为吃含钙的食物，通常就是它会改善我们在运动啦或什么肌肉的一些这个养分的供应，或者是肌肉的一些发育。所以这些我们知道老人家很担心的就是那个肌肉缺少。对，好，那不管你做的运动再多，好像肌肉的含量或者蛋白质的含量就会越来越少。所以适当的补充这些含钙的食物的话，可能会在肌肉的这个涵养上是有它一定的帮助。好如果呢你真的有很严重的打鼾的话呢，我们要请陈正文医师在最后的时候提醒一下大家了，因为呢有时候这个打鼾带来的是睡眠呼吸中止症，最严重甚至有可能会猝死嘛，或者是造成一些心脏病发。OK。它跟猝死之间当然是有可能的，就是很多在打呼严重，所以睡眠呼吸中止，但是毕竟它的比例并不是很高，所以我们不想危言耸听，但是的确，反而更多的情况是持续性的打呼，持续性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或者在睡眠当中反复的缺氧，这些情况反而是会造成大家很多在健康上的一些后遗症，慢性疾病。我们刚刚讲3高，对，3高、高血压、糖尿病、心脏病，还有现在所谓的代谢症候群，肥胖这些都已经跟这个打呼、睡眠呼吸中止，都已经证明它是有直接的相关性。好，请医生来帮我们分享一下，在临床上面你有没有看到一些打鼾有效改善的例子，也可以跟大家来做分享，或者是一些很有趣的案例。OK， 其实临床上我们会遇到的最多的就是说男女朋友，因为这个就其实，在临床上我们会积极的因为通常这些都是比较年轻的病人，他可能没有太多手术上的风险，那这一类病人如果他很在意我想有的女友
就会一直怂恿她的这个男朋友做手术，做手术，戴牙套。对，所以这些病人我们会比较积极的去建议他做一些比较根治型的一些治疗。那么像戴这个正压呼吸器并不是不好只是说它的缺点就是说很多人戴了会不习惯，就是一个类似像氧气罩的东西，像氧气罩一样的东西，那没有办法长时间戴。好，但是这一类的这个病人，如果他比如说年纪大，风险高，手术的风险高，有一些三高的问题，或者长期在服用一些像抗凝血剂这些药物，他可能手术不见得是适合的。那么戴正压呼吸器，如果他觉得不适应，通常我们会建议的就是说，第一个可能要考虑鼻子先打通，因为鼻子通了，你戴才比较容易习惯。第二个就是说，需要一点时间去适应这个东西，而且现在的机器其实越来越进步，很多的机器它都可以调整压力，让你在吸气的时候顺着压力增加，但是呼气的时候让打气的压力稍微降低，这样子的这个调整就会让适应的能力会更强。好，所以呢，请大家呢，如果有打鼾的问题，还是可以积极的治疗。现在有很多种方式都可以来帮助你，不管是要手术的、雷射的，或者是不吃药的方式，通通都有。希望大家都可以睡个好眠咯。也非常谢谢陈正文医师，谢谢。谢谢诗伟。老婆会很嫌你吗？说实话，快点赶快跟老婆忏悔，现在是跟老婆忏悔的好时机。不是，上次眼科医师来啊，然后他说别人每次问他说你有没有老花眼的时候，他都说当然有啊。为什么大家觉得眼科医师就不会有老花眼？所以耳鼻喉科医师也会打鼾？当然会啊。那你老婆也会很嫌弃你？不会啦，互相体谅啦。所以结婚几年了，已经习惯是不是？快20-30年了吧？那个其实很简单。他说：“你打呼。”我就说：“那你也会。”真的，他现在也会吗？会啊。他年轻不会，现在也会。也会啊，当然会的啦。当然会的。所以男生女生，我跟你讲，到过60岁之后，大家都是平等的。是。但我有问题，请问你的那个短下巴，有遗传给你的小孩吗？因为有人说打鼾也会遗传。OK， 其实就是骨架的遗传。没错，因为东方人我们一般来讲，这个脸型啦，就是下巴比较短。然后脸比较平，其实这些都是不利于我们的这个呼吸道，所以谁的呼吸道最好？谁？罗马人吗？不是，希腊人？谁？黑猩猩。为什么？因为他脸很凸，对不对？他下巴也很凸啊。然后他的头颅是这样子啊，就是有一点，所以它不是一个直角，所以这样子的呼吸道其实对打呼是最有利的。等一下，那我又想到，那厚道的人不就不会打呼吗？马英九相对的啦，跟李登辉先生搞不好应该相对的，因为他的空间大嘛。对。但我们没跟他睡过，所以也不知道。是。但相对来讲，相对的，厚道的人应该比较不会打呼。好，谢谢医生，谢谢，拜拜。谢谢。